今天我们用这个小挖机跟这个遥控器来开荒建个城堡。现在我们开始啊，就这一片，把它用这个小挖机把它挖平，然后建个小孩子玩的城堡。我们现在开始，我们试一下这个挖机到底行不行，能不能开荒。这个挖机已经到草丛里面了啊！我现在开始前进，冲啊！这个动力还是蛮猛的。我们挖棵草来看一下，这个动都没动啊，不行啊，这个。看来我们下次还要换大一点的挖机，才能搞定这个。草都挖不动，机子要干报废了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！看来只能在这个草地上走，工作是工作不了了。我们改天换个大挖机再来挖，走都走不动。我直接翻车。现在把那棵大树给挖掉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挖棵草都挖不动，没用没用，必须要换大挖机。还不如手挖得快，哎。走啊，前进啊！哎，这个太气人了，动都往动，这个草都挖不动，有个卵用啊！砸掉它！
Ý, 我都挺个跟那个哎，用。 rồi đi. Xíu hả?